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半野，在那拉提镇上面住宿了一天，把衣服洗干净了。然后今天我又从镇上面搬出来了，在这郊外的一个草甸这里，准备在这里露营几天啊。现在不赶着走，因为现在绿草还没长出来，风景不怎么样啊。这里非常的安静啊，没什么人。这里有片空阔的草甸，我就准备在这草甸这里露营几天了。今天的天气也是非常的不错的。下面那里就是那拉提镇了，那个景区也在下面，那一片就是那拉提风景区啊。那山上面还是那雪非常的厚的。空气很清新。把这些马屎搞开一点。在这草地上面是可以打地钉的，打上几个地钉，刮风过来都不会怕的。帐篷搭好了，晾一晾这里面啊，这里面比较潮湿，这几天这边下了几天的雨。我这个自行车是没有这个脚撑的，我拿了几个木头把这个自行车支撑起来。我这个自行车也是比较便宜的，就2000多块钱。其实我也不爱骑车，只是骑行旅游是最省钱的一种旅行方式嘛，走的地方也更多。现在天气好，拿睡袋出来晾一下。到了凌晨3、4点钟，外面刮的大风把我给吵醒了，然后我也不怎么在意，又睡着了。早上9点半，我睡得迷迷糊糊的时候，这个帐篷就拼命地往我脸上压，才发现这个帐篷已经被这风吹变形了。真服了，这个风！哎呀！一觉起来，外面刮了大风，我这个帐篷被吹坏了，风太大了，收帐篷都收不了。哎呀，哇！到了就凌晨4、5点钟的时候就开始刮大风，刮到现在。我现在不得不搬走这里，离开这里了。啊，这个风很热住了，这风太大了。怎么搞啊？我现在赶紧把这个睡袋收好，离开这里了。啊，吹得我耳朵都聋了。哎呀，现在都难收，东西都不好收啊。
帐篷已经是平铺下来了，我拿了2瓶水压在上面，还有一些物资，那些吃喝拉撒的都放在帐篷上面。这条帐篷杆都已经弯掉了。风实在是太大了，还有很多零零散散的东西真的没法收拾，吃喝拉撒的我也收拾不了。我现在就只能带那些重要物品啊、电子设备带走就行了。等那个风停了，我再返回来收拾这些装备。现在真的没办法收了，只能放在这里了。我的东西都已经打包好在这自行车上面了，现在就只能返回去了。顶着外面那个8、9级的大风，我又回到了我之前这个宾馆这里了，还是80块钱一晚上。我真的不想在那里玩命了。你待在帐篷里面，那个风吹着，我那个帐篷杆都已经弯了，扛不了了。你说我那个要是我那帐篷是好的，那个质量好点，我还可以在帐篷里面顶一顶那个风。我的帐篷有8、9成应该是已经吹坏了，我也没有特意留意的。我现在又得重新再买一个帐篷了。我那帐篷200多块钱，扛8、9级的风怎么扛得了？扛不了。现在就保命要紧。我那些吃饭的工具啊，什么锅碗瓢盆啊，都在那个帐篷那边压着，太难了。经过了昨天一整天的大风，今天风终于是停了。我现在就准备返回我昨天露营的那个地方，看看我那装备、那帐篷、那东西有没有被风吹跑啊。我昨天露营的那个草甸那边骑过去，挺远的，2、3公里呢。风虽然是停了，但这天气乌云密布的，降温了。去乡下的一个小镇那拉提镇，镇上面还是非常的繁华的，建的这房子啊、公寓啊都有，什么该有的设施都有。我就是在这一片田地旁边的一片草地上搭的帐篷，我感觉有8、9成我那个帐篷应该已经是坏掉了。沿着这条土路进去，那天就想着这里面风景好嘛，就待在这里面露营，准备在这边待几天的。哎呀，真没想到这天气啊！昨天刮的是东风，今天刮的是这边的西风啊。现在我是来到了我昨天搭帐篷刮大风了这里了，给你们看一下我这帐篷还有这物资这惨状吧，太惨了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我昨天买的个苹果嘛，咱们已经被货掉了，不知道是羊还是牛，这边挺多养的这些牲畜的，应该是有牛过来把我这个苹果全部都啃完了。还有就是我这个米啊，我这个米是昨天才买的，还没有吃多少的，又给货掉了。这就是帐篷这里了，我这个砧板，我记得我把菜刀也是放在这里面了，里面还有水。这个是铝电，还没有被刮走。我看看我把菜刀放哪里了，我菜刀是没拿走的，放在这里。哦，我的菜刀找到了，幸好刀没有被人家拿走啊。再到就是这个帐篷杆了，这个帐篷杆已经是弯掉了，等一下我拆下来看看这还能不能用啊。我的牙膏牙刷也是，哎呦，放在这里。是有羊过来把我这个东西祸害了，这里这个屎还是新鲜的拉的，这个羊屎啊，那个羊，哎呀，被羊给偷家了。我已经把这个帐篷杆给卸下来了，
2条帐篷杆都已经弯掉了，弯弯曲曲的。这帐篷杆肯定是用不了了。还有就是这个外帐，有很多地方已经裂痕了。这个帐篷我感觉用不了了，我的帐篷没了。这里面还给那个羊给拉了尿进去里面，太倒霉了。我这个帐篷是200块钱买的，牌子好像是牧高迪的晴日。之所以这个帐篷杆它没有断，就是这个杆子挺有弹力的，看这弹力还是非常大的，所以那个风吹过来它只能给吹弯掉。周边也有，这些都是被风吹进来的。有2个碗，还有瓶气罐，都还在这里。这边东西所有我都翻了一遍，这里都没什么值钱的东西。我最值钱的是一个柴火炉，那个柴火炉是已经被人家偷走了，买的时候是300-400块钱买的一个柴火炉。我那时候就是放在这里的，风肯定是吹不跑的，因为我这些瓶子啊，还有我两双鞋子嘛，放在这里晾着都没有被吹跑。我那个柴火炉更不用说了，我那个柴火炉用了1年多了，用的还是非常的好用的。我是真的是万万的没想到它会刮这么大的风的。以后真的露营我真的要小心点了，走的时候也是真的要把东西给收拾好搞好再走了。东西我已经全部装好了，还有一桶水，现在就带走吧，就离开这个地方了。现在又回到了这个民宿这里了啊！我把那东西全都已经搬回来了。就是我那个帐篷已经被那个大风给吹烂了，用不了了。还好在刮大风那天，我又在网上面买了一个帐篷啊，顺丰空运过来，应该明天就到了。还有就是我那个柴火炉被人家拿走了，现在又要买一个新的柴火炉。哎呀，真的是在那里露营一天损失了500多块啊！本来还想泡个面吃的，我早上吃了1包，现在我又去外面打包了一份干炒面，这个25块钱，看着蛮好吃的。挺好吃的，香辣味的炒面。好了，饭已经吃完了，现在有空我来聊一下我那个骑行路线吧。我那个路线其实也很明确很简单，就是想着环着中国边境线骑行一圈。环中国边境线分别为3个国道，就三个阶段。第一条路线就是从广西的东兴到新疆的喀纳斯，就是219国道，喀纳斯就是终点站吧，然后再接下来就从喀纳斯就走那个331国道，331国道是沿着蒙古东北，然后再到山东，这是第2个路线阶段吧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从那个山东，然后沿着那个海岸线到达广西东兴，这是最后一条路线了。我的骑行路线就这么简单，就是想着环着中国边境线绕一圈啊。出来骑行也快有1年时间了，今年也没有回去，在新疆这边过的年啊。在这边骑行的都比较缓慢，因为冬季嘛，新疆这边特别的寒冷，特别是北疆这边啊，冬季能达到零下30-40度，有些地方垭口嘛，真的是扛不住的，所以我就在这边走的就比较缓慢。我现在就想着在这条219上面风景好嘛，就慢点走，欣赏一下风景。到了
走蒙古那边，走东北那边就走快一点，就赶着环一圈回去了。还有现在我就来聊一下我那个骑行那个费用的问题。我这么年轻，10几岁出来徒步了，说实话真的没什么存款，没什么钱，就除了直播能维持一点生活，还有一点就是自己钱挣了一点，有点钱才出来这边走这么久的。还有就是我现在拍摄嘛，我个人是非常内向的，所以导致我那个拍的视频，其实我是神情状态是扭扭捏捏的，是躲避的状态的，就是心里内向嘛，不愿意就是出现在这镜头面前嘛。我之前出来徒步的时候，我是不玩自媒体的，我从来不会自拍照的。我出来旅行最多也是拍那风景，拍风景，然后自己拿回去留念，看看自己看。但是我真的不会自拍的，所以我现在就拍这个中视频嘛，就要学会把口才练好，然后那个神情状态也是练好才行。我知道我这个缺点非常的严重了，我个人是真的非常的内向。我个人是真的不喜欢跟别人交流，跟别人打交道的，就喜欢自己走自己的。现在就总要慢慢的学着去面对吧，面对这个镜头，好好的把那个胆量练起来吧。谢谢大家理解了啊，不好意思啊。